笑，不讨好，不说话，脸很臭。你有事吗？没听过，良药都苦口。但你就像糖果，我笑得超温柔。没耐心，没理性，冰冰又蹦蹦，小事情。我到家了，我妈妈看起来没事，谢谢乔师傅的关心。很开心收到你的讯息，好好陪伴你妈妈。光明正大的看，今天礼拜天还让你这么晚跑来，结果害你明天上班还要请假，公事很多需要交代的吧？没事啦，刚才传的讯息也不是公事啊。不是公事啊？嗯，很少看你跟同事以外的人联络耶。谁啊？谁啊？邻居啦，谁啦？邻居？什么样的邻居还会让你要传讯息给对方啊？这个人不简单哦。哪有什么不简单啊？不想讲啊。我就是要你讲，讲讲讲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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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讲嘛。哎呀，幼稚哎！赶快进去屋子，不要在这里吹风。哎呦，我觉得我现在好多了啦！给我进去屋子，我数到三。三，我女儿好凶哦，我要打113申诉家暴。可是我女儿自己就是检察官呢，那警察都怕检察官怎么办？小米郎没来给我救了。阿柱，阿，哥，阿柱他还没回来啊。自己一个人好好静一下。
这个阿柱的岳母，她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自从阿柱跟秀秀结婚，然后她上来台北跟着我工作，她这个岳母每隔几个礼拜就要来我们家这样闹一次，已经很习惯了。那他这样子是赌博吗？还是有欠人家钱？没有啊，我从来没听说过他有赌博的问题啊。没有赌博，也没欠钱。那他这样一直跟阿柱要钱，我觉得有问题。幸福，我一定做得到，我做得到，我做得到。哟，这么认真啊？对，早安。早安。我跟你说，我要拼命，除了秀秀。你跟姨婆对我的好，我要用努力回报。加油！的妈什么事啊？来，这个素的给你，你昨天带回来的菜包啊。谢谢。好香哦。很香哎。很厉害哦，它这个限量。我学着炒。这样应该差不多了。妈帮我拿一下。谁呀？喂。喂，苏小姐。是我啦。那苏妈妈感冒好点没啊？好多了，谢谢你。回来的时候还有点发烧，昨天晚上已经退烧了。那就好。苏小姐，你要不要考虑把你妈妈接上来住几天啊？我是在想啦，就这样你就可以不用请假，又可以就近照顾她。之前有跟她讲过。他去台北待不了几天，就吵着要回来，因为他很喜欢这里的环境，所以这个是天下妈妈心啦。他只是不想要打扰你啊，没有一个妈妈会不想要每天见到自己的小孩嘛。多住几天啊，啊？回去再说，再见。我先尿咯。那很好啊，那你愿意跟我上台北吗？这个乔师傅是谁呀？怎么样？好啊。真的？假的？哦哟。真的啦。真的哦。真的。好，太好了。下次你要带我去。
绝对不是要缠着乔律师，也不希望你看到我的时候觉得我很烦。我没有觉得你很烦，我只是希望你把心思放在其他的事情上。不是，所以我才来这里，希望能遇到你。你不觉得你说的话很矛盾吗？让我再重新整理一次。我来这里是希望至少能让你肯定我。你说过我不适合当律师，但我相信我会是一个很好的法务。再给我一次机会好吗？如果你一定要的话，那薪资的部分我不在意。乔律师早。早。律师小姐早。老师早安。我觉得你的名字很可爱，跟人一样。谢谢，你也很漂亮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在这里跟大家一起工作。嗯。上次告白，乔律师不是没有答应他吗？乔律师还是答应你。那他会不会变成你的情敌啊？情敌？他上次直接告白，感觉对乔律师很执着哎。而且他很漂亮哎。现在还求乔律师求到可以每天一起工作哎。宝琪啊，问你哦，你跟乔律师已经是男女朋友了吗？好像还不是。还不是啊？那有一点。怎么样？危险。就这样吧，不然跑一趟图书馆，把所有有关毒油案的后续整理报道都查一遍，明天给我一份报告。好，我会处理。小宋，哦，是。这份资料里面有法服指派的案子，你看完之后去一趟警察局，把案子的内容了解一下，然后打电话给申请人，跟他约一下碰面的时间。好，去吧。
那我走了。嗯。我回来的时候会帮大家买午餐。好啊，那我要吃拉面。拉面难带，我不想吃。吃便当就好啊。谢谢。吃便当太无聊了。我帮大家准备，一定会让大家满意。谢啊。下午见，很高兴和你们一起工作，我会努力成为乔律师最好的助理。哇哇哇！呛虾哎，宝琪危险了！宝琪，过来。明天你到案的时间是早上10点，记得先跟尔韵达请一个假，然后把你的证件都准备好。最重要的是，你那天遇到那个人的时间、地点，还有你们的对话内容，你都要好好回想一下，这样才方便警方办案，知道吗？哦，原来是公事啊，没有泡泡。嘿，好了。哦，你穿的衣服很好哎，你才是哎。下班之后送你回家，好不好？乔律师，你对若安。很漂亮，又很喜欢你，所以呢，你要说什么？我很喜欢你。哈？我很喜欢你。你说什么我听不到。我很喜欢乔律师。嗯，我知道。是我们是男女朋友了吗？是，所以我想要正式的拜访你爸妈。正式拜访我爸妈？嗯，因为你姐姐，我知道你爸妈对你特别的关心，特别的保护。我也说过了。还是一样很喜欢你，所以我希望他们能够同意。同意。同意你跟我在一起。所以徐宝琪小姐，现在可不可以帮我打一个电话回去给他们，问一下他们现在我是不是有空可以上去跟他们聊一聊呢？可不可以啊？嗯，打电话。姚律师，请喝茶。谢谢妈。这么突然来拜访，希望没有打扰到你们。
是不会了。乔律师今天来是有什么事吗？我是希望徐爸徐妈能同意我跟宝琦交往。我是知道我们家宝琦很喜欢你，可是我没想到你会用这么正式的方式来跟我们提出。那是因为我知道你们都很关心宝琦。还有一件事，我认为这件事不应该事后才让你们知道，所以我决定现在说。接下来我要说的话，你们心里可能会有点不舒服，不过我刚说过了，我认为不应该事后才让你们知道。是什么事情呢？我之所以会认识宝琦，是因为十年前我跟戴琦短暂的交往过。戴琦，你说戴琦？是，因为一直以来我都不知道戴琦有一个双胞胎妹妹。前阵子我遇到宝琦，错把她当成戴琦了。是因为这样子，我们两个才有了交集。你说你之前认识戴琦，还跟他在一起过？是。虽然交往的时间很短，但最后是戴琦跟我提分手的。他什么原因都没有跟我说。那你知道，后来戴琦他……宝琦他有跟我提过了。他在跟我提分手之后就离家出走了。你当初你都不知道他跟谁在一起，他到底要跟谁结婚，还有他到底去了哪里。徐妈，我完全不知道。戴琦后来有没有再跟你联络？没有。我在想，戴琦是在跟我提分手之前就认识了那个他决定结婚的对象，然后在他要求你们签署未成年结婚同意书之后就离开了。不过我一直在怀疑他并没有结婚，因为如果有的话，物证单位一定会有留下记录。他确实没有结婚。十年前，我跟佩姐就检查过了，只知道当时他出了国，在什么时间，坐了哪班飞机，去了哪里。但是，他只买了单程的机票。爸，什么？像戴琦离家出走这么严重的事，我相信你们已经用尽各种方法想要找他了，但一直都没有结果。会不会有一种可能是，他已经回台湾了？你说他有可能回来台湾？嗯。戴琦他结婚没有登记，表示那个结婚对象是随时都可以抛下他的。就算戴琦如愿的出了国了，但他才16岁，一个人待在国外对他来说实在是太困难，所以唯一的办法就是回台湾了。
很抱歉，突然来跟你们聊戴琪的事。但是如果你们还没有放弃找他的话，我是很乐意帮忙的。相信我，我一定会像你们一样疼爱宝琦的。我们收起来，不要看了，好不好？除非他愿意回来，愿意把事情跟我们说，否则我们永远都不会知道的。没想到乔律师竟然也认识戴琪。没想到他会用这么正式的方式要求要跟宝琦交往。挺有诚意的。可他之前跟戴琪在一起，现在又跟宝琦在一起，这让我觉得心里头不太舒服。说的那个什么消光黑还是碳纤维？这台轮圈没有改过，但就是我们上次看到你的。哥，你有空就可以骑。谢了。不过，我想你还是退回去吧。阿炳啊，我想我之前跟你说过，我已经不是运动员了。但这么贵的车，我不需要啊。哥，其实我有上网查过，现在很多的三铁选手其实都是三十几岁才参赛。现在我回家了嘛，所以你就有比较有空的时间，可以多练习，练习个几个月，你再去参赛，其实你的状态是可以跟以前一样好的。你不是运动员啊，你不会知道要回到运动场上需要的不只是时间，还有心态。我现在已经没有运动员的心态了，这么贵的车我不想骑啊。那你不参赛可以，你就当运动吧。好，那十年前
家里还没出事之前，运动不就是你的全部吗？现在我可以养家了，你没道理不参赛啊。我只是想为这个家多付出一点，我想让老妈开心，想让你想做你想做的事，还有老爸的事情。老爸的事情其实我不要再说了。你干嘛？我叫你不要再说了。你没事发什么脾气啊？我就只是好意买辆车给你，你不说就算了，你还凶我。你有什么不爽你就直接讲嘛。不用为了一台车这么不高兴吗？反正我就是要你知道我现在不是运动员了啦。那我也只是想让你开心而已嘛。我有说我不开心吗？这十年来我也不知道你会不会回家，就算你不回来我也把这个家顾得好好的啊。好，对，就是因为我这几年都没回家，所以我想弥补，这样错了吗？我有说你错了吗？我只是说你不用觉得亏欠我，你也不用帮我决定我未来要做什么。我没有帮你决定什么啦。老爸过世之后都是你在撑起这个家，这就只是我的一份心意，你干嘛搞得那么复杂？你这样说你是说我在抱怨吗？老爸死了，我要撑起这个家，你觉得我在牺牲吗？你凭什么这样说？因为这就是事实。你每天到处做工，你每天浑身脏兮兮的回到家里连饭都吃不下，这就是事实。是因为老爸死后你才不得不做这些。我这样到底做错什么？你发什么脾气啊？反正我离开体育界就是不得已，但是我今天我为了你，我为了阿布，我可以做这样的牺牲，我很开心我做了这样的选择。为什么我怎么讲你就是不会听呢？都是我不听了，都是我的错了。不要吵了。你们兄弟两个为了这件事情吵架，然后还扯到你老爸，明天我就去找厂商退货。走。走开。Thank you.
我擦，我马上冲。现在不要跟我讲话，我出去。我明天回来，我妈妈答应跟我一起上台北了。太好了，这样就有机会认识伟大的苏妈妈了。秀秀喊你，我跟你说，我现在压力超大的，心脏像压了一块大石头呢。怎么了？就阿明哥跟短啊，他们大吵一架，一波要我处理，啊，我是能怎么处理哦？现在超伤脑筋的，感觉我会失眠呢。阿腾哥跟阿明哥都是明理的人，说不定明天自己就和好啦。我不知道啦，希望哦。刚刚你说压力超大的时候，我吓了一大跳。妈整天不在家，我还以为妈又跑去找你了。哦，当然没有啊，那个他很久没有来找我了啦，你不要担心。啊，秀秀啊，我想要亲亲，还有外加唱一首歌给我听。
也不用那么生气嘛。这件事你不要管了、啊。啊，你跟阿明哥早上都不说话，害我觉得早餐都变得很难吃呢。而且他其实是好意嘛。不要讲了，乔师傅。对，你跟检察官聊天心情应该会比较好，我去帮你买饮料。乔师傅，这是我妈，妈，乔师傅。是妈妈好。原来你就是乔师傅啊。嗯。从我家傻妹考上司法特考，这还是我第一次看她跟同事以外的人聊天呢。傻妹啊。嗯，妈。他看起来很凶哦，其实都是装的。妈，看哪天乔师傅有空啊，我们一起吃饭啊。真的吗？当然啊，反正他吃他的素啊，好料的我们吃嘛。看乔师傅哪天有空咯。苏妈妈，叫我阿腾就好。阿腾。嗯嗯。小姐，真的可以吗？不是我邀请你的，不要问我。当然可以，我们苏小姐人最好了。那我们先走了。啊，走啦。走了。不聊啦。不聊。好可惜哦。有什么好可惜的？乔师傅，再见啊。要走了也要跟人家说再见嘛。你根本就讲啦。这样很没礼貌。哪有啊？他有点。我想要送件，你们可以配合我的收件时间吗？我不想要这种可能，你听。